好，我们讲解一下 NFT 借贷拍卖平台的刷号教程。首先打开网址，然后呢，我们点击 Faucet， 然后点击3密 NFT 然后呢，你授权，我刚才已经授权过了，然后点 Mint Mint NFT 第一步呢，先领水，那么领这个 Groovy 的测试币我这里呢会把领取地址呢放在视频下方，你自己去领，我这边呢就不讲了。然后这里呢把 NFT 发过来之后呢，我们点这个呢，把我们的以太坊，比如说现在有 0.04 个对吧，我们提供 0.01 个去质押以太坊，然后点 supply 点 supply。好，这是 supply。好，耐心等一下。好，这种 supply 成功了那么你可以吃利息，现在的利息呢 23.79%， 到时候如果上主网呢，你也可以把你的以太坊呢质押进去。好，质押进去之后呢，我们看包容呢，就是要把你刚才领到的 NFT 抵押到它的这个平台里，然后呢，抵押进去之后，把 NFT 把以太坊借出来。好，看一下这个网非常卡。好，那这里出来了然后我们现在有4个 NFT 对不对？我们随机的选一个然后选 Deposit NFT 这里有3个，我们选这个中间这个好，我们选这个，然后点 Continue 下一步，然后这里可以借借 0.0136 个我们借一下，然后授权这两步授权 OK， 我们授权一下。好，这样呢就授权成功，耐心等一下这个时候呢，你有多开对吧？用指纹浏览器的好处就是说可以同时操作其他个如果这个等待时间较长的情况下这里显示呢已经成功交付成功它这里在转，我们可以同时操作其他的对吧？这里就可以操作其他的窗口了第一步supply NFT 这个时候我们看一下成没成功，我们刷新一下成功了对吧？成功了之后呢我们可以borrow 资产对吧？现在可以借出 0.013 个我们借一下，然后点 confirm。 好 confirm 一下 OK， 这样就成功了首先质押以太坊，第二步骤呢质押 NFT 借出以太坊。你质押它的这个 ETH 的利息从哪来呢？就是从这一步来，你把 NFT 质押进去了，然后你借出的是以太坊，这个以太坊谁提供呢？就是由第一步提供以太坊的人，然后他们赚个手续费然后第3步骤就是 auction 呢，它这个拍卖呢不知道为什么打不开，我们看一下前几天我讲了一个电报的 fragment 它这个地区还不让我进我们换一下地区好，对吧？然后这个有手机号，然后比如说你看好这个，然后你拍卖对吧？你把输入个价格然后去拍卖这个手机号。那么它这个 auction 呢也是同样的玩法同样玩法，但是呢我觉得 NFT 搞不起来，它手机号拍卖能搞起来，但是你 NFT 的拍卖呢，除非你发1-2个比如说特别稀有绝世稀有的这种 NFT， 然后你拍卖这个时候呢你能够拍卖成功你能够拍卖成功。那么如果说你的 NFT 烂大街了，流动性也不好，然后再去玩拍卖呢，是搞不起来的而且只有篮球的 NFT 能搞起来好，这里比较卡不知道为啥那么这里就不讲了，就很简单第一步骤领水，这个水呢是以太坊的测试币那么领水，然后再领 NFT从 Faucet 这里领 NFT， 你首先要领以太坊的测试币，我也会放在视频下方领完测试币之后呢要领 NFT， 领完了 NFT 之后呢你要质押个 ETH， 质押完了ETH 之后呢你去借贷你borrow把 NFT 呢质押进去，然后借贷 ETH出来，
然后第4步骤呢，拍卖呢就是操作不了啊，参与不了。那么现在呢，你就不参与啊，所以它就是一个质押 NFT 拍卖 NFT 的这么一个平台啊。同时呢，你可以用这个指纹浏览器多开，对吧？你可以同时操作，比如说刚才对吧？我添加完了啊，添加过了啊，再添加一下啊，0.001啊 ，apply 一下。你指纹浏览器呢，你可以拖开啊，你提高了自己的工作效率啊。那你这个时候你就可以不用等了呀，对吧？来说这个在等啊，我们刷第3个，对吧？啊，这个是 NFT 啊拍卖平台，对吧？你可以把这个啊拍卖点击一个价格，那么这个价格都比较高啊。我们的领测试币呢领不了这么多，那这步呢就不演示了啊。那么你可以用指纹浏览器，多开啊0.001啊，多开去操作。好，那这一步对吧？操作完成了之后，我们看这个就成功了啊，我们就可以不用等了呀，对吧？啊 ，borrow 对不对？我们 deposit 选一个，下一步啊，下一个，然后我们点最大啊，这2步。好，还有1步。好，那么这样这一步操作完对吧？我们就可以不等了嘛，对吧？搞这一步成功了啊，我们点 apply 啊，不能添加最大啊，因为我们后面还需要有 gas 费，这个以太坊的 gas 费，我们选个0.001就好，对吧？那这一步就可以不耽误时间啊，对吧？你可以同时刷几个呀，对吧？那这一步啊还没有成功，我们就可以搞第4个啊，第4个对吧？approve 啊，当你操作的时候呢，最好就是说每个操作同一步骤，否则呢你会忘啊，窗口太多啊，这步就可以了，对吧？然后你可以把每个窗口这个窗口啊，我也提供一下，对吧？啊，好，这样呢你就可以同时的操作。我这边呢是10个窗口啊，我同时操作10个窗口是一点问题没有。啊，而且也不卡，也非常的丝滑，对吧？啊，这是第6个，第7个，啊，第7个，好，第7个，对不对？很丝滑。第8个，好，这个有点问题啊。第8个，第9个，啊，同时操作，我这边操作10个窗口，9个窗口，啊，一点问题没有。啊，操作完了之后，对吧？包容。好 ，deposit NFT 再 deposit。好，你看速度还是非常快，对吧？第1个操作完之后，操作第2个，啊，操作同一个步骤，啊，选最大，然后包容。好，啊，这个是没有领完啊，没有领。好，那么今天呢，我们就讲解这么多啊，大家使劲刷，反正不要钱，免费的，使劲刷。